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哲一家，我是哲妈。今天呢，就利用我们的镜头，带大家在傍晚的时刻来高雄爱河湾，看看久违的黄色小鸭。哇，在爱河还可以划船呢。对啊。我们接着来看一下黄色小鸭，相隔10年之后再来一次，就在正前方，看一看我们就可以回去。爸爸说看不会追。开始卖那个纪念品了。姐姐的那个被子是吗？我上面有那个高雄捷运。2只，各一只走一边。2只走，一只走一边是什么意思？有看到吗？我们走快一点，不要让爸爸等我们太久就好了。哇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！很多人在那个，这是爱河吗？应该是爱河爱河里面游泳，不是游泳，是划船。我说一点事都没有，就来这说爽的是你。很可爱。然后站在哪里再拍一张？它的前面吗？然后你要2只手要打开。这旁边就是一边。哎，我不是玩具哈，OK， 要是绿豆糕蛮好吃的。要就没看到，你抬头。你的画质不好看，不好看啊！这一照相画丑。哎，这边好了，它正面吗？好吧，你到它前面去。